大家好，我是黑瞳谷歌，欢迎观看我们这期的《死亡空间》重置版的游戏视频解说。啊，我们现在来到了一个新区域啊，章节进入到第二章，重镇监护。这里的话，我们可以拿到一个动态能力模块。动态能力模块之前是静态的。这个动态能力模块呢，可以使我们隔空取物啊。一些带有这种磁铁图标的一些物品，当然其他的物品呢也可以拿起来啊。然后像有些原本拿不到的一些东西，比如说这里面啊拿不到的，我们就可以用这个动力模块、动态模块可以给它拿到。这里还有一些弹药啊什么什么的啊，很好用的东西，还可以把一些棒状物，如果有的话啊，可以投掷出去啊，当做武器啊，按发射键就可以。还有一些，有的时候呢，往往后面会有一些墙壁，哎，挪开之后，后面会有隐藏的东西啊，诸如此类的用法。这块算是一个机制演示的一块区域啊，有一些藏在犄角旮旯里的东西啊，把它用起来。好，我们继续往前走。现在的任务呢，是让我们找回这个船长的 Reg。这个船长呢，说是之前检测说是他已经死了，所以他可能在重镇监护的停尸房。God of all the line. They all came back.他应该是和这里的这个怪物战斗，然后也牺牲了，拿到了他的这把武器。这个呢是在二代的时候才作为武器，一代的时候这个一代我记得是没有这个步枪的。可以把它作为装备啊，要把它设置上，这里可以把它装备上。但是这个枪呢，早前期不好用，后期的话有特定的地方会比较好用，但是前期真的不好用。然后呢，如果把它带在身上的话，它还会影响这个弹药的掉落啊，容易掉的都是它的这个子弹，我们又不用它，所以我们等会儿有机会的话就把它放到仓库里。这里的话激活之后呢，之前的那辆电车，哎，它就会挪过来了。就可以快速的在两个区域之间穿梭，算是一个进步啊。虽然说是线性关卡，但是呢，它的游戏里面所有的场景都是开放的。好，我们继续往前走。我们要去找这个船长的 Red， 说他已经死了啊，找到停尸房，应该是在医疗的这个接下来我们要去的这个医疗的区域。处于全船员紧急状况下，无空闲官员，安全站。Isaac, have you heard from Daniels? We were attacked. She ran the other way. No, nothing. Medical's a slaughterhouse. They barricaded access to the morgue. The morgue? Yeah, but the barricade was put together in a hurry. A hydrazine tank might blow it open. Just need a detonator, like maybe a shock pad.Nicole could be through there if... Isaac, the one who attacked us. I swear to God it was Chen. But I saw him die. If they barricaded the morgue, maybe it was to keep something in. 他们的说法里面，袭击他们的那个怪物样子就是之前那个死掉的那个陈。看来基本上我们可以确定，就是说这些死掉的人是会变成这个怪物的。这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情啊？这个地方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我们先来调整一下我们的武器装备啊，我们有比较富裕的弹药，后面弹药我们可能会用到的比较少，可以都卖掉，甚至我们可以多卖一点，然后凑够这个钱。这个移植仓库就不带了。来换一个节点，一个节点要10000块钱。哎，先凑他一个。往后的话，弹药会比较富裕。接下来我们有两个方向可以去，一个是这边是成像诊断室的方向，一个是呢前往研究科的方向啊。我们先去成像诊断室。这应该是挂号的地方。
英文看不懂，是吧？成像诊断室警告高辐射区。这应该就是一个核磁共振扫描室一样的地方。这里有的时候会有东西，不过是随机的，有的时候会有，有的时候没有。这应该也是一种动态难度还是随机性质的，我还不确认。这里面应该是在扫描，是那种怪物。在给他做检查，还是说里面是个死人，本来就是要给他检查，让他变成这个怪物的？看起来需要一个电池。旁边这个门似乎不用电池也能开启，我们先来看一下，它是有断路器，有两个，一个是门，一个是电梯。我们先来开启这边的门，可以把那边的房间打开。然后这里也有东西，先来这里看看，诊断诊查室。这里有一个音频日志。Patient log retrieved. I hear the tests on patient Harris were inconclusive. Given the reports from the colony, he's lucky to have his faculties at all. Well, a divine experience would leave an impression in anyone's mind. Perhaps. But I saw nothing divine in all that blood, the suicides. This is a revelation, Terence. We just need more insight to translate it.You think this insight can be found in Mr. Harris's psyche? I'm positive. And with Captain Matthias barring any visits to Aegis 7, this fellow may be our best chance. Harris is Dr. Brennan's patient. And your methods... Look, Mercer, things are complicated enough already. I can't sign off on this. You'll do what's best, of course, but...How long can we afford to wait? 一个叫墨色的博士，一个叫凯恩的博士。这个墨色的博士呢，认为人们的这种疯狂的举动呢是一种启示，而另外一个凯恩博士则不然。又拿到一个节点，我们用之前卖掉的这个物品凑够了一个节点的钱，然后呢我们又捡到了一个节点，我们优先来给我们的枪来升级，但是呢还升不够一个攻击力，只能升这两个啊，没关系，后面慢慢就会够。刚才子弹打空我不应该上膛啊，因为这样子升级了弹药容量的时候还可以子弹直接补满。这里有这个需要二级安全许可的箱子的才能打开，需要二级安全许可，这个也是重置版新加入的一个设定元素啊，算是有一点解谜性质。然后呢这里有断路器，我们把它调到上，往上的电梯检查一下自己还剩多少弹药，还很多。其实检查弹药的话，只要按下切换武器就可以看到备弹量26发。
这要过去的话，得要把这个平台用动态模块拉过来。可以利用刚才我这怪物身上的这个尾巴打断的这个爪，尖锐的爪子可以用来进行下一场战斗。这样会使战斗更容易，而且还有控制的效果。还是要打中它的上肢才能有对它有击倒的效果。动态模块是很好用的东西。这里有一个补充静态能力的充电站，所以之前的话尽情的用的话，其实在这里就不用担心需要充电了。这里有一个文本日志，叫经过计算的风险。这个呢，主要就是说这里的病人呢越来越多，而且大多数精神方面的问题啊，但是呢一直找不到原因。这个勘察食物、水啊，还有辐射环境都是没问题的啊，不知道原因是什么。不过呢，他们的这个失重治疗室的这个感觉剥夺治疗啊，对他们的治疗效果还不错。但是呢，接受治疗的人越来越多，耗电量也越来越大啊，有可能会导致电力过载，或者说是其他什么的问题。但是这个叫做这个 B 沃里克的这个博士呢，想的是啊，他为了这个船员的精神健康，愿意冒这个风险，所以可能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他这个接收了很多的病人，然后所以使得这里的电力故障，然后导致了一系列连锁反应吧，就像那个侏罗纪公园一代的第一部的那个电影一样。这边是个化学低温实验室，现在还去不了。我们来这个失重治疗室，这里有一个二级的安全门，是这个就是刚才这个 B 沃里克博士的这个房间，但是现在进不去，要后期才能来。突然进入失重和真空环境，这里的话也是听不到声音，如果有敌人攻击我们的话，我们是很难察觉的，因为真空环境里面很少有声音能传播的介质，所以就听不到声音。这就是刚才我们透过玻璃看到的这个失重治疗室。这里面整体是一个失重环境。到这里的话，我们可以解锁空中漂浮的这么个功能。这里又房间里面有一些箱子，我们可以把它堆放墙壁打破，再把里面的内容物给它捡出来。这样的箱子应该在这个场景有两个，我们再看一看还有一个应该在哪。如果说是停住视角然后朝着一个方向盯一会儿的话，可以注意到一些发光的东西，一般来说那些就是我们要的物资啊什么什么的。我记得好像还有一个血包，还是钱之类的。视角转得慢一点更容易注意到，如果你转晕了的话可以按住 RT 键，然后你这样转向水平方向。失重治疗维护处，这就是我们要找的东西了，井罐，一种燃料罐。What's happening there? Did you find Nicole? No sign of her yet. But I found some hydrazine that should work on the barricade. I just need to find a shock pad. Okay, work fast, Isaac. 因为是医疗区嘛，所以这个 Nicole 也可能也在这里。Entering zero gravity.
100块钱。好，我们看看这里有没有刚才漏掉的东西。失重治疗室，这个就是他们的治疗舱。那这些人就确实是有人在里面。那叫这个感觉剥夺治疗。但是怎么个感觉剥夺？这里有400块钱。可以看到上面有通路，利用这个喷射器上来。这边也有一个箱子，这里是可以补充氧气的地方，直接补回到满80秒。哦，一瓶大药，这瓶大药可以卖5000，而它的恢复量也是跟一瓶小药1000的小药一样，恢复是它的5倍。这个就直接上去了。这里有一个房间，它需要1级的这个安全协议，但是我们现在还开不了，我之后会再来的。不要过来，是头顶上有东西，然后我们下去。这里有一个图纸，脉冲弹药。这里回头过来的话，还有一瓶中号的药可以拿。这边的话，我们的静态立场已经用完了，可以来这边补一下。就刚才这个使劲磕头的人的这个地方，其实不用补也没关系，接下来有地方会补的。接下来先整理一下我们的背包。有可以这个买到这个脉冲弹药啊，但是我们用不着。我们之前卖掉的一些东西可以先这样每样药都给它存一个。这种5000的大药就果断就卖了，不用留。又可以买一个节点，有钱就买，没钱就算了。但是也要确保自己是物资充沛的情况下啊，即使卖了也能身上也能留有一些这样的状态。这里还有一些箱子，我们刚才还没开始。接下来我们要去的是这个科研室啊，这三个方向，我们刚先是这个成像诊疗室已经回来了。又是这个门，主实验室。这里有这个钢管啊，是一个很强力的武器。Hazardous anomaly detected.
像这样直接给他把上面他把他的爪子揪下来，然后再给他钉回去。一般来说需要钉两次。然后呢，但是像这种钢管这种东西呢，直接一发就可以给他秒杀。无论是什么难度，只要是这种识别器都是可以给他一发秒杀的，很好用。但是呢，这个钢管只要是对敌人造成秒杀了就不能再用了。如果是直接把它丢出去的话，原版还有就是那个二代的时候，就是你意外丢出去就是发射出去的话，它就钉在墙就取不下来了。但是呢，重置版的话，只要你没有命中敌人啊，它是可以反复再用的。像这种的这种架子上面的这个钢管也是可以卸下来的。不过呢，我们最好还是把这个钢管给它留下来，我们给大家像刚才我说的发射到对面那边留着，然后后面的战斗以后再来的时候可能会用到，把它丢过去。然后还有呢，就是像这样看看的上面这种，这个是真的是钢管，你看它丢下来以后这头是尖锐的，也是可以用来当投掷物用的，也是可以用来这个丢敌人的。要注意一下，这两种是比较常见的可以丢敌人的东西。这个警报怎么还在响？我们先，这附近已经应该没有敌人了，所以把东西捡干净，准备下去。这里还有钢管。原版一代的时候是不能取下来爪子来丢敌人的，二代的时候可以了。然后呢，现在重置版把二代开始的这个设定沿用回一代这样。但是呢，爪子的威力是没有钢管大的，刚才已经有说过，是不是很好玩？很爽。这里有这个钢管，要注意的，这种两头发光的这种，一般都是可以当做投掷物来用的。如果说是能够多多注意到这种东西的话，对我们的战斗是很有利的。对了，忘了给大家说了，我们现在已经换成了，现在是真正的最高难度了，啊，不可能难度，已经是真的是不可能难度，就只能存一个档。啊，现在这个房间里面有很多可以勘察的东西，我们先来这个替凯恩博士的这个房间，首席科学家。然后这里面呢有两样东西，我们先来看看这个文本日志。这是说发现神影啊，这个是这个凯恩博士写的，他主要是说是他们根据这个殖民地星球上面的这个视频日志啊，他们确认发现了一个神影，并且说这是统一教成立以来发现的第一个神影。这个统一教就是 Isaac 母亲曾经信仰的那个邪教，而这个神影呢似乎是那个邪教的圣物啊。这个就很奇怪，一个地球上的邪教为什么在别的星球上会发现自己的圣物。然后呢，这个博士啊，就打算把这个神印第一时间弄上这个飞船，然后来进行研究，并且还说到了一个黑色神印，似乎和他们发现的不是一个同一个东西啊，但是也是神印，是黑色的，而且呢，似乎中还蕴含着什么神秘的力量啊，而且其中还在和这个地球政府争夺的这个东西。这个最重要的一点就是最后一段看来啊，这个博士他自己也是统一教的信徒，不过从前面的对话中也有看出来一点。然后这里有一个投影录像，使用之后整个房间变暗，然后呢是一段影像。 Ben, what in God's name is happening down there? Precisely that. God's work. How can you say that? These deaths at the colony, the paranoia, the hallucinations. You wanted a scientific analysis?Cause and effect? Well, it all began after they raised the marker. What are you so worried about? The marker is divine. We know this.
on board tomorrow. You can study it then. Put your mind at ease. At ease? People are dying. How can that be the transformation the teachings promise? We're witnessing a new beginning, Terrence. For unitology, for humanity, of course our faith is being tested. Everything is about to change.看来这个凯恩博士，原本是作为信徒，但是呢，自从发现神印开始，就所谓的这个圣物之后的这些事情之后呢，他确认这个事情都是跟这个神印有关，然后呢，开始想法有所改变，认为这个东西带来的不是这个统一教给他们承诺的一些什么转变，而是一种像是灾难一样的东西了。而这个船长看出来，他也是统一教的信徒，而且呢，他坚信这个叫什么神印还是能给他们带来转变的东西。然后呢，这里的房间后面像是这个厕所浴室的这个地方也有东西，在这里有一个也是音频日志，就是莫瑟博士。Finally see what I've sought all my life. The miners, this transformation, they defy death itself. Kyne is erring on the side of caution. His faith has been shaken by these necromorphs, as he calls them. How strange, when my own faith has been so richly rewarded. With or without Kyne, I must study one of these creatures, or the next best thing.就是只有凯恩对此表示怀疑啊，其他的人都还是坚信的他们的这个统一教的说法，然后并且还在执着的进行研究。这里还有一个组织样本，从他口中还知道了这些怪物呢应该是称为尸变体。现在我们知道这些怪物就应该是称他们为尸变体。最后一个房间呢是这个布伦南博士，布伦南博士呢就是尼克。是他的这个恋人，但是这个屋子里面没有人。这里有一个文本日志，上面是匿名的文字记录。这个呢，就是这个尼克作为心理医生与他的一名患者的谈话记录啊，已经对这个患者是谁，已经做了匿名保护啊。谈话的内容基本上就讲他这个患者呢是打算退出统一教的时候呢，似乎被他这个。教会的导师啊，以一些方式威胁他，就是你不能退出教会啊什么，如果退出的话就会受到生命安全的这个威胁。然后呢，这个尼克就安慰他，并且让他要小心统一教啊。然后后面还提到了说是他的另外一位患者啊，统一教的患者的惨痛教训。从这个描述上来看，这个他所说的这个惨痛教训的这个患者呢，应该就是之前 Isaac 的母亲。就是这么一个文本日志，然后呢，这里又有一个语音文档。Personal log, Dr. Nicole Brennan. With medication and zero G therapy, patient Harris is showing improvements. If this continues, there might be hope for the others on Aegis 7. However, Dr. Mercer continues to interfere. He claims Harris's delusions are religiously significant. If I have to make a complaint, I will. I'm not losing my patient over unitology bullshit.尼克作为一个医生和科学家还是比较严谨的。根据这份语音日志啊，这个寻找的这个尼克的下落，作为一个支线任务，之后我们会顺路做到的。然后这里有一个原理图，是可以使得我们在商店里面买到这个静态能力的这个充电的这个电池。这里正好有一个工作台。我们可以给我们的武器升级，但其实也升不了什么。给升级威力，现在升级到了威力到了130。我们要在这一章里面把武器升到140还是150啊？好，我继续往前走。我们关键是要能拿到一个起爆装置。光有燃料罐，但是没有起爆装置。
凶残的妙蛙种子。这里有一个三级的房间，是生物义肢中心更衣室。进去这家伙可能有一点不好打，初见的这个血很厚。伸爪那个触手伸出来的时候才是弱点，打掉他两根触须就可以把他击杀。如果我们刚才没有升到威力130的话，要开三枪才能打掉他一个触手，还是挺难缠的。然后这里呢又有一个文本日志，这个文本日志呢叫重要人员，讲的是两个医疗人员之间的邮件啊。他们主要是说他们原本的这个患者的治疗顺序被修改了啊，简单来说就是有人插队啊。但是呢另外一个人怀疑可能是因为那个人没有按照上司的要求购买 CEC 公司的股票，然后最后还说了这个官大一级压死人，就是说他们这里面就是为了他们这些公司利益，或者说是他们的这些可能他们这个统一教可能也有类似的事情吧，啊，就是这样用这种方式来，你懂的。然后这里的话先不着急往前走，我们先用近战攻击把这个架子打破，然后利用这里的这个棍子来迎敌，一击就可以秒。这边的屋子里面还有东西，哎呦错剑了，浪费了一发子弹。这是一个浴室，肢体刺激治疗室。好家伙，这是肢体刺激吗？这直接就已经给人家电熟了。我们把这个断路器切换到门上，然后呢，这个点火器应该就是它这个发能够产生电的这种。这里有个节点。Watch the voltage on that pad. I'm not losing anyone else. 好，回去路上应该没有什么威胁了。现在能打开最后那一道门了。再回过来补充一下，先把这儿给它引爆了。接下来这里一个是我们要去停尸房找到这个船长的 Rig， 再有呢就是之前 Isaac 他的这个女友 Nick 的这个下落啊，显示他可能接下来是在这片区域。这里既然能有这么一个路障，说不定呢人们正安全的躲在这里。这里安全许可打不开，拿不到这个节点，这种情况只有这一次。然后呢这里有一个关键的东西，就是武器升级的模块，这个是给等离子切割器升级的啊。只要在工作台上使用一次的话，就可以解锁更多的我们的这个等离子切割器的这个升级项目。我们现在就可以给它来升级，大概需要三个节点，我们现在看能不能凑够三个。
凑不够三个，可以买一个，可能。三个这样节点，然后呢接下来我们去另外一边就有一个升级工作台，袭击之前有给大家说过，就是在回头路上面的话就有可能会遇到就是随机刷敌的情况，就会比较棘手，尤其是这种过道性质的这种地方。OK， 给我们等离子切割机身上两级，现在的威力有140。这级顺利的话，可以给我们将等离子切割器的这个威力升满。人很多啊，好多随机遇敌就是这样，强度很高，尤其是像这种高难度状态下。好，这里到的是石村号急诊室啊，这边有又是一个一级的这个安全门，我们过不去，可以把这里的东西捡一捡。然后这里有很多的这个箱子，也是要一级的安全许可。我们这里有这种钢管类的武器，可以把它准备好，等会儿会用上。可以多留意一下周围都有哪些这种可以利用的东西。哎，这里有两根钢管，我们可以把它利用。哎，有尼克的影像录像。We can't handle so many trauma cases, and the command crew won't tell us what's happening. Susie. Shit. Maybe I have some PHB left.看起来这个尼克去的方向是去了这里的这一个地方，但是不知道是怎么样能找到他。我们先继续搜刮一下。依然是一级的安全许可。哦，这里是要二级。弹药是充足的。这里还有一个减速的这个静态罐，我们也给它放上。然后接下来我们先用断路器把这个浴室的这个帘打开，我们可以看到上面有这个磁铁的标志，表示它可以被我们所拖动。发现背后是一道门，然后这里又可以找到一个音频日志。Medical log, Dr. Nicole Brennan. So much for being paranoid. I repurposed this room to run counseling sessions without unitologists interfering.
Now it's the only place I feel safe. I recovered a limb after yesterday's attack. Genetically, it's human tissue with bizarre mutations. But it's just a sample. It's not enough to figure out a cure. I need... Wait, where's that report from engineering? Here. The engineer has pulled something out of machinery. Limbs missing, torso intact. Okay. Time for a real autopsy. 他要去做解剖，但是现在应该这块应该是找不到他，在工程处寻找尸体解剖地点，去随着这些线索去找 Nick。 然后这边呢还有一个文本日志，就在刚才的这个安全一级安全门的这个旁边。这个安全门是对患者的观察，这个主要是对一名患者的记录啊。首先他说这名患者可以是持续50小时不知疲倦，然后除此以外他还有妄想症，并且他还杀害了一名护士，并且他自己不认为自己有杀人啊，而是把他看成了什么别的东西。其他方面呢，这个人就完全正常，能吃能喝，有说有笑的，还能正常思考。但是呢，只要一提到之前他杀死的那名护士，他脑子里面的印象就不太正常了啊。之后呢，还有说一直在尝试啊，说什么再次融为一体啊，说这样的话。但是这里面还有一个最重要的一点，就是说这个记录中啊，这个殖民地的患者啊，跟这个人都是有相似的症状。殖民地就是说这个星球，我们不是 星球的这个碎星舰嘛，它在一个星球的上空啊，这个星球那里哎、就也好像在发生着类似的事情。好，接下来的话我们要去这边的这个房间，但是呢需要把这里的电池，这边的电池拔下来装在那里。搞定了，刚才我扔的电池啊，这里。药瓶，接下来的战斗可以把这个静态立场用完，但是不要补充，因为接下来又有补充点。这里的话要稍微留意一下，旁边这里有一根钢管，我们先把它放下来备用。这里有一个音频日志，还有一个节点。
I just got the latest report from Aegis 7. The situation's worse than Captain Mathias will admit. 40% of the colony's population is now showing symptoms. Depression, hallucinations, more violence. People are dying down there. I know it's linked to the marker somehow, but I just don't have enough data. Mercer, maybe I was wrong. We need answers by any means possible. That patient, Brent Harris, might be our last hope. Security request retrieved. You left me. I woke in the dark with them scratching in the wall. Scratching like rats. And you all locked me in with them. Fuck it. I'll cut them out.还是不要看了，身后这里有一个静态能力补充的，可以我们把我们刚才消耗的静态能力全部补回来。这里应该就是手术室了，前面就是这个停尸房了，这里还有一个这是墨色博士的房间，看来如果有条件的话应该来看一看他这里面藏有什么秘密。小东西还挺难打的，主要是他不露出爪子的话没有办法快速击杀他，如果说是有那种投掷物的条件的话优先用给他，赶紧干掉，还是远程型的敌人。这张可能会比较长，信息很多，我们不但给大家这个游戏视频，然后介绍打法，然后收集元素，同时呢也给大家讲解剧情吧。然后这个地方就是停尸房了，还有东西。然后这里的话，为了关卡设，出于应对关卡设计啊，所以我们要把这里的很多尸体，尤其是还有脑袋的尸体要处理掉。我们先把它集中丢在这边。这里还有，集中丢在一边，然后一起处理，这样以免他们变成尸变体。然后这边呢还有一些东西可以拿，这里有一个文本日志，然后这个是尸检报告，这个尸检报告呢是关于我们现在要找的这个已死的这个船长的这个尸检报告啊，就是这里啊，它主要是说这个船长似乎是死于就是眼部被什么东西插入啊，然后伤及大脑致死，并且呢通过这个插入的角度推测应该不是自杀，并且呢身上还有一些搏斗的痕迹啊。虽然严谨来说只能说他是非自然死亡啊，但是我们可以推测船长应该是死于他杀，而不是现在这个船上的这些尸变体或者说是他自己自杀的啊。所以结合之前的影像记录来看的话，应该是发生过什么事儿。他不是之前还跟其他的船员博士还有过分歧吗？所以应该有可能是这个矛盾有激化呀，或者说是怎么样的。
然后这里我们为接下来的战斗做好准备。原版这里的话是直接透过窗户看的，是没有机会进去的，重制版是可以进去了。回船长的 Red 就是这个。Isaac, what's your status? Do you have the captain's? 刚才这个小虫子因为找不到可以尸变的尸体，所以他就自己就跑进来了。I saw it, Hammond. A flying wind turned the captain's body into another one of those things. The same must have happened to Chen. God, maybe the command computer has something. Where's Daniels when you need her? Head back to the security checkpoint. It's safer there.At least I can upgrade your clearance. Clearance confirmed. 刚才我们已经见识过随机遇敌的情况了，就是会把我们置身于各种各样危险的情况啊。但是呢，有一些小技巧，一定程度可以规避。What the hell's happening? The computer says the Ishimura's engines are offline. We're on a decaying orbit toward Aegis 7. Oh God, I have to get to engineering.There's no time. That tram station's offline. Unless... Here, head back to the flight deck. I'll guide you from there. If this damage report's right, there's a shortcut to engineering. 这个现在要前往安全站，我们要返回之前的那个地方，我们刚登陆的地方。还是先把这里这个方向不用再去了，所以可以把它照亮。亮亮胖胖的，以后还会再来的。给他先把灯给他安装好。好，刚才我们已经解锁了，因为获得了这个船长的 Red， 所以就解锁了一级的安全权限。这种一级安全权限的这种门呢，我们都可以开启。然后接下来的话就是一个比较麻烦的地方。我们接下来要去的地方是我们之前已经这个有这个方向有一个安全门，应该不是这边，主要是要那个叫什么，应该是往楼下走，有一个一级安全门啊，不是这里，反正是这个方向走，我们可以到，但是呢，有很大的可能会随机遇敌，不过呢，我们可以使用 SL 法，就是你看我们现在是不可能难度只有一个存档位，我们尽量不要死，目的是不要死，我们把它这先存一下档，然后呢不能直接加载，我们可以返回主菜单。返回主菜单然后再进行一次加载呢，这个刷敌人的可能性会大幅降低。就也有可能会不遇敌。先把这个多余的东西放下，该卖钱的卖钱。啊，留下这些就够了。这是我们之前干的，我们先去补充一下。能量，
一般来说刚才直接来这里的话很有可能就刷敌人了。嗯，刷了，我来了。一般不止一个。一般应该还有。没遇到更好。经常这种刷敌人一刷刷两三个。好，我们返回，在这边一拐弯，这里就是那个一级的安全门。要时刻小心，因为回程路上就是会有可能随机遇敌。不过在失重环境下里面能遇到的敌人不会有尸变体，不会那种四足尸变体，只会是那个妙蛙种子和那个二足的那种蝎子一样的那种。好，我们又拿到了一个节点。现在原路返回。回去的时候同样要小心，我就来了。这边我觉得不用去了，听到有这种叫声的话一般就是刷敌人了，直接走吧。如果要补充那个什么的话，补充能量的话，去另外一边。吓人的，你看，虽然我们是独挡，但是这些敌人的位置还在。小心，这个地方有的时候也会刷，这里并不是绝对安全的。好，我们刚才的那个安全一级安全门的这个目的已经达到了，我们现在按照任务要求返回到这个站台。这段路上是按照剧情的，所以不会随机遇敌，不算是回程路。但是我们其实还有一个安全门。就是在返回，我们不坐电车返回，这里任务是让我们坐电车返回，但是我们走之前过来的这条路，但是因为同样是回程路，不是必经之路啊，不是流程的路线，所以依然有可能遇敌，要小心一点。这里的话，这个尸体先处理。主要是他这是个孤魂不死的，这个房间孤魂不死。这个穿着船长服的这个人要是被他变成尸变体会非常非常的硬，是游戏里面级别最高的那种尸变体。这个房间开了，其实我们就不需要继续从这边走了，我们从另外一边绕回安全，直接走电车。这个房间是不会出敌人的，至少我没遇到过。随机遇敌还是很刺激的，是吧？你永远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说不定就交代在路上了。实际上在玩这个不可能难度的话，基本上不要去碰支线的东西，因为变数太大，很容易就记了，然后敌人的强度也很高。
然后呢就是、啊、最高难度就直奔主线，就直跑主线啊，敌人固定还要好应对，相对要安全一些。好，我们现在可以借助我们之前存的东西可以卖点钱，因为现在有这个升级点了，仓库里面每样弹药或者说是药包都留一个。这个这代还可以通过消耗5000的这个钱来洗掉，这个上面是有可能刷敌的，如果从刚才那个方向走过来的话是有可能刷敌的，所以我们走站台过来，等离子切割器我们给它升威力，然后这个提高最高弹药的容量，然后这边呢可以提升 HP， 我们这三个节点就留着、啊、如果说是血量比较少的时候就可以借助这个来把血量来回满，可以省点药，药只有应急离这个工作台比较远的时候再用、嗯、这个游戏敌人对我们造成的伤害还不算是很高，所以可以这个血量还是挺耐用的啊，倒是不用担心。好，接下来的话我们按照任务的要求返回休息室啊，现在是要去机库，就是我们飞船刚降落的地方，这张是挺长的。我们还有一个房间要去，这个其实有点挑战性质了、啊、在这个不可能难度下所有的房间都要去一遍。这个卫生间我们去过。哦，是这样，原来是个回放。两个不够，还可能会有第三个。做好准备。三个一般是御敌数量常见的。哎，你怎么进来了？三个一般是随机御敌一个场景里面的常见数量啊。四个的情况有，但是很少。一般的话，见你杀两个的话，一般都还是要保持警惕的。杀掉三个的话，一般可以放心一点。四个的情况我不确定，先听声音，看听听这里有没有人。如果说是有随机遇敌，进房间是可以听出来的。现在枪的威力够了，所以就一枪就可以把他的那个什么打断。好，这里是随机遇敌重灾区，最好小心一点。走到这都没有出的话，应该是不会遇了。不过我们等会儿返回来的时候还是有可能。这里我很少有随机遇到敌人过。我们要来的是这边，这里有一个一级安全门，我们要来的是这儿。这里也可以拿到一个技能。后面的时候就是会因为主线剧情，按照主线剧情再返回这里的话，就不会像这样随机。这有个好玩的，看这个，扔出去还会哭，拿起来还会笑，
BB。 好，我们之前要拿的这些节点啊什么东西都拿完了，我们回到主线。不过呢，我们这一章节的内容也差不多了，我们先安全回到下一这个下一章节前的存盘点吧，先看看会不会随机遇敌。这个我就直接这样，听起来没有。我操！有点晕。三个，好家伙，一屋直接出了仨。随机遇敌，小阿小的空间出来三个尸变体，还是会进行远程喷吐的，不要放松警惕，这里也会有。是我干的吗？小心，这个地方也是会有可能遇敌的，这个房间也是有可能会遇到的，小心一点。这个电风扇也是可以用来有切割效果。好，我们在这里存个档，因为是这个最高难度不可能难度，所以只有一个存档位。这里就安全了，现在回到了主线的路径上。Isaac, this damage report says there's a broken cargo lift just beyond the hangar doors. I'll open them now. Entering zero gravity.You'll need your thrusters to reach it, but that lift shaft should take you straight down to engineering. 飞起来啦！那么好的，我们这一期的视频就先到这里啦，谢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